拉门滑轮坏了，换什么样的？怎么换？就选择这种不锈钢的推拉门通用双滑轮。首先把拉门向上抬起，你会发现轮子裸露出来，然后找一个东西往下一翘就下来了。再把这个双滑轮安上，就这样一个螺丝拧上就行，这样很轻松的就安装好了。最后把这个轮子向上抬，然后放入轨道，就很轻松的完成了。家里的推拉窗、推拉门推拉不顺畅怎么办？其实就是下面的滑轮坏了，只需准备几个通用型的不锈钢轨道滑轮，自己就能换好，以后非常滑溜，还没有异响。一定要买，我就觉得我一定要下单，我真的是想推荐给每一个人。今天要买，赶快！想都不要想，赶紧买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我们今天呢是补贴给大家，今天价格真的是非常合适，大家如果觉得好，买它。家里推拉门下面的滑轮坏了，我们可以把它拆下来，更换上这种不锈钢材质的静音双滑轮，安装方便，配有螺丝，把它固定在下面滑槽合适位置，安装好后使用非常的顺。